一会儿营养液输完了，直接呼叫我们就行。好的，谢谢。不客气，辛苦了。灿兰 <laughs>，灿兰，灿兰，你不用叫了，他现在什么都听不见。在他醒来之前，根本不会有任何知觉。 是我的错。那天是我让他深夜去采访的，而且那个地方那么偏僻，连个监控都没有，我不应该让他去的。本来他都已经下班了，可是第二天又赶着要播出。何正宇。 嘉兰已经在这儿躺了一个多月了，你去哪儿了？她可是你的女朋友。你在这陪陪她吧，我出去拿个检验报告。 进卡怎么会刷不过去呢？何正玉，你知道你跟另一个何正玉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他爱玩消失，你爱玩闪现。听起来我更加厉害一些。不是，你能不能别每回都这么突然呀？这大半夜的，你是想吓死我吗？ 你哪怕给我打一个电话，我给你打了好几通电话，根本打不通。时空融合，可以跟我说说了吗？说了我有什么好处吗？我可以给你独家采访我的机会。哎，坏处我知道了，那好处呢？另一个何正玉。 就不会像你这样对待女孩子。环境造就性格。谁知道，他现在过着什么样的生活？我不许你这样说他。好吧。其实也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你的公寓跟我的公寓，每个晚上就会这样，啪，的融合在一起。融合时间是四十六分钟。 两个不同的自己是没有办法相见的，否则见一次时空就会崩塌一次。你们两个已经见了两次面了，时空已经崩塌两次了，这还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我们习惯了。我们两个处在同一个空间两次。是啊。 第一次是我邀请你来我家看时空融合，但是时空并没有融合。第二次是我们跟踪武安文，但是四个月后的你也去了，所以你们两个绝对不能在一起，知道吗？还有吗？嗯，别的，他叫我不要告诉你。<laughs> 你们两个的关系好像很好，反正谈的还行。什么叫谈的还行？你们。 我什么呀？我是跟四个月后的何正玉谈恋爱，又不是跟你。跟你谈恋爱？我的眼光有这么差？我的眼光有这么差 <laughs> <laughs> 没有形象，我,我怎么会喜欢上你这种类型？我我,我陈佳兰，你能不能别笑了？你的我一下。 笑够了吗，陈佳兰？她为什么会住在这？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不可能住在这种地方，这中间肯定是发生了什么。我怎么知道？